沈良川，你要克制，不能被他拿捏了。可是，他的嘴唇好软好甜啊。 别吓到，现在的我叫云尖尖，是弯弯身体里的秘密好友，只不过他并不知道我的存在，所以我只能偷偷出来玩。云弯弯，我不许你离开沈凌川。如你们所见，我可是有我的目的的。 川川，弯弯，他怎么回来了？我好想你啊！还这么主动，沈哥哥，真烦人。沈哥哥，我记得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我特意谢谢妹妹，我们一起给他过吧。就你这点小伎俩，当我云尖尖白来。弯弯，你没事吧？川川。 你不要怪妹妹，她不是故意推我的，要不就让温妹妹陪你过生日吧。我自己打车去医院看脚踝。我没有。拜拜，小可爱。等你脚好了，就自己回去吧。不要走。 在机场说的话我可没忘，你都已经跟我离婚了，还赖着我做什么？做喜欢的事。我岂是？云弯弯，你……我不是弯弯，我是尖尖。他是不是真以为我好骗？沈良川，你要克制，不能被他拿捏了。他想离婚就离婚，想亲热就亲热，当你是什么？要冷酷。 要拒绝他，可是他的嘴唇好软好甜啊！再近三秒，就无情的拒绝他。你可以的，对，开口赶走他，不留情。 云弯弯，你。 要吃蛋糕吗？离婚只是生日的小惊喜了，明天我们就去领结婚证吧。真的？等等，哼，不稀罕。川川，无论我之前说过什么，或者是做过什么，那都是开玩笑的。我存在的意义就是爱你。他果然还是爱我的。许愿吧。 好，顺利复婚。